姐妹们，10包面10个蛋又来了。先把面泡上啊，拿下来。哎呀，好香啊！我给倒了。给它泡一会儿，还有10个，加点小料汁儿，必须配上火鸡面酱啊！19.9块发2瓶的，可以配包子呀、饺子呀、面条啊，拌面条、拌米饭都可以。哪天我给你们吃一个那个韩式拌饭，用火鸡面酱拌。今天先吃夹生面。哎呦，10包面泡好了，先来个蛋，润润嗓子啊。好吃，哎，看我这一大盆，夹生面配火鸡面酱，老香了。啊，好辣！今天这面有点泡大劲儿，不夹上。